各位好，咱即马开始来上课，大家请起立。今日大家请坐。各位学员、各位同心，大家晚安，大家好。啊，真欢喜！今日拄拄好是。伊今日早起六点到八点的时阵啊，咱台湾民政府伫美国华盛顿 D.C. 的四季饭店，这个四季饭店啊，这个是有历史的一个饭店。美国的白宫，伊若咧办酒会，若无伫白宫内底办的时阵啊，伊拢会拣四季饭店。流亡中华民国政府每年的十月七十。伊拢伫四季饭店咧办酒会，伊每一年伫办酒会的时阵参加拢请六七十个，但你也看会出来，六七十个内底啊，亚洲人就甲咱内面同款咧，差不多是99%，敢若一个两个是阿独啊来参加，白人就对。这边的酒会呢，咱伫美国华盛顿 D.C. 办啊。差不多，咱家己本身是32个人去，咱的酋长啊，高山族的这个主席，当然咱的主席嘛有去，啊，基金会副总裁，咱的福利会会长，拢总会，差不多是这边所有咱台湾民政府的领导者，70%拢去参加。谁人要去参加？有这场的记者会。咱已经满四个月，本来今年的四月二五，美国就叫咱讲爱来办这个记者会。迄个时阵，咱也有照美国的指示，甲宣布的时阵，就是今日宣布的物件。宣布的内容，现主席，咱大家拢有一本，就是咱的主席，一本，一本呢。到今日，咱要上课的时阵啊，才发到各位。这本我甲你来讲，你这本爱等于爱留起来。这本是台湾历史上上界重要的宣言。差不多一礼拜，也是十天以后啊，美国官方的一个回应，这本的回应会造出来。这边内底讲啥？讲两个代志。第一个代志就是甲美国讲，咱台湾民政府承认台湾这个土地领土主权是还搁伫日本天皇的手中。当然，等下我会讲，啥伫日本天皇的手中？这个含各位以前上课所读的内容无同款。第二点，咱就甲美国讲，自从2006年十月二四。在林志先带218个你控告美国以后，你美国已经判决了。但是判决到今日为止，你虽然有一部分有照美国法院讲的去执行，但是台湾的国际地位，你到即马速度真慢。咱要要求美国总统爱将台湾的国际地位，较应该恢复正常，也就是讲爱甲琉球同款，发落咱台湾民政府，就是台湾人。的旅行证件，一个哩，唔是护照。从占领地区的人发的，一定是旅行证件，叫做 travel document， 不是 passport。所以基本，算讲咱家很主席算头一摆，头一期有一本，所以基本我甲你讲，你唔通去碰见咧，这无几本，这是会当做历史记录的。讲到这个所在。我伫这个所在啊，有差不多十分钟的时阵哦，来迄位头一开始，我要放予各位看，你这个镜头吼，甲放大，差不多十分钟的时阵，予各位看，因为恁今日早起拢无啊，早起无看下手，哦，拢无看，你唔知你痛啥，我报纸顶遐大片，你拢歪甲我偷看。来，咱来看这边的酒会，今日早起六点到八点，你创啥？来，位置开始。
foundation. So the fact that we're here 3 years later doing it once again is fantastic. I was here last year and saw what a great night was put together. So you're in store for some real treats here. 訪問奧巴馬的記者，以及競選總統的時候，這座大牌是 ABC 電視台的主播。這個雜播叫做 Scott Schumann。And they've got some really fantastic insight to share with you on the unique historical perspective that they can bring to you regarding Taiwan, and also the strategic importance of having a great relationship with Taiwan. So we're going to have them speak to you in just a moment. First, though, I want to bring up, you may have noticed, they're hard not to notice, we've got a traditional Aboriginal performance for you that's going to take place right now. The name is, I think I've got this right, Zheng Gen Xian Zhang.Which translates to "It's a beautiful day," and I'm going to bring up the head here. He's going to give you a quick introduction, and then we're going to have that performance for you, please. 啊，大声呢，和咱的高山族三个人，咱的主席就是高山族的主席，伊三个啊，先示范英姿，啊，要表演一个高山族的舞蹈给大家看。And we have 14 tribes in Taiwan, indigenous people.在台湾有14个族，的高山族。In my left is Sakilaya tribe. 哦，也是。And another one is Sakilaya 族啊。We need to just 3 minutes for perform traditional a short dancing. 啊，一边跳简单的步，欢迎。We need to spend 3 or 4 day nights in dancing and folk song.拍手哟！刚刚刚看的啊。Thank you, that's fantastic. That'll wake you up if you weren't paying attention, by the way. And they are giving free lessons in the lobby afterward. Is that right? Lessons? Yes. I just signed you up. You're going now. All right. Well, now, very important people I want to introduce you to, because your hosts have traveled, as mentioned.From across the globe, especially from Taiwan, to be here this evening. And I just want to bring forward for a moment and they just want to round of applause because they're responsible for why we are here this evening. So please, ladies and gentlemen, the first that I'd like to introduce you to is Julian Lin, the Vice President of the Taiwan Civil Government Foundation and the White House President of the Taiwan Lin. Julian Lin, this is my wife.And the second is Dr. Ken Chosung, Chairman of the Taiwan Civil Government, who I'd like to bring forward and make a couple of remarks. Doctor? 啊，今晚要请伊讲话，咱主要就是等这个主席宣布啦。啊，这伊内底宣布的这本内底物件。Before my speech, start my speech.I want to thank you for your coming. 因为开始讲以前哦，很欢迎大家人来。A patient to listening my poor English. 啊，大家拢真有耐心听我讲啊很烂的英文。Well, how can I start this one? 好，即马开始。你若听无，你个看一本就有啊。Just a few minutes, maybe 5 to 6 minutes.
honorable and distinguished guest. 受尊敬的各位。First of all, 戴兴 I would like to wish you a warm welcome. 我真希望大家来，大家是现在参加这个宴会。We highly appreciate your concern for Taiwan.这因为才话四五分钟尔啦吼，啊你听有你会举手，听无会举手。From the legal point of view, as the ancient proverb says, "Where there is a will, there is a way." And being inspired by President Lee Gan Sing, the future doesn't belong to the time cost. It belongs to the brains. 3 years ago.On September 8th, 2010, based upon the will of the brave people of Taiwan, a soiree was held in these four seasons to celebrate the opening of Western DC office of Taiwan Civil Democrat, paving the way for normalizing the legal state of Taiwan.In accord with American interests. At this occasion, in concern with Taiwan, we have to know what Taiwan is after all. As a matter of fact, conceptually, there are two Taiwans. The one is political.Defined under the Taiwan, 有两个台湾啊，一个是政治台湾啊 ，and associated with the United States and the Republic of China. 这政治台湾就是中华民国，即马伫甲咱管的。Derived from the San Francisco Peace Treaty. 那另外一个是法律的台湾啊，比较古今较和平条约。Although Taiwan is a small island on Earth, but the problem.And the questions incurred following Japan surrender on September 2nd, 1945. 这就是因为1945年8月15日，日本天皇投降。And come out to be the most incomplete case. 和台湾的地位变得足复杂的。In the international law, basically stemming from the American misperception.Unlike the islands of Puerto Rico and Guam, unincorporated territories of the United States. However, Taiwan has been decolonized so as to be constituted an integral part of Japan under the law of nations by the application of the Meiji Constitution and through Showa and Pass Rescript.Of granting political rights to the inhabitants of Taiwan as the Japanese subjects since April 1st, 1945, which is the early day when the battles of Okinawa began and might have been easily ignored.Or neglected of by the governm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since then. Well, let me talk about Taiwan from. 今麦来讲台湾 lawsuit case of Roger C.S. Lin and others versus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2002年 fight on October 24, 2006. Although.The United States Supreme Court denied this case. But some invaluable messages released by the Honorable Judge are described. First, plaintiffs have essentially been a person without a state for almost 60 years. One can understand and sympathize.With the plaintiff's desire to regularize the position of the world.
理念呢，拢生活伫政治领域内底。American and the Chinese tumultuous relations over the past 是因为伫美国甲中国的关系的情形啊，协调的情形，互台湾变作遮尔啊复杂。Political apartheid， 尤其是政治上。People in Taiwan have lived without any uniformly organized government. In practical terms, this means they have uncertain status in the world community, which infects the population's day-to-day lives. This pervasive ambiguity has driven a parent to try to concretely define their national identity and personal rights. Within the context, we, the people of Taiwan,The people of Taiwan 的意思是要本土台湾人，成立了台湾民政府，按照战争法，但是我拢无钱来做这运动。是三年前的九月七八，同款这个所在。It is stipulated in Article 11 of Montevideo Convention on the Rights and the Duties of States. The territory of the state is inviolable, and may not be the object of military occupation, nor of other measures of force imposed by another state, directly or indirectly, or for any motive.But ever even temporary. As a matter of fact, the existing legal status of Taiwan is that of unoccupied Japanese territory under the Chinese colonial administration, which is now the governing authority on Taiwan under the Taiwan Relations Act. The prevailing American mindset on Taiwan as a former Japanese colony.Make the Taiwan question just unsolvable. On February 22, 1972, in the meeting with Chinese Prime Minister Zhou, President Nixon said, "In terms of peace, I would say the strong China is in the interest of all peace. I would say the strong China is in the interest of all peace."美国迄种希望讲一个强大的中国啊，对世界的和平有帮忙。Cooperate with China to block the Soviet Union might be risen during the Cold War era. However, the world turns as time goes along. With the emergence of China as a global power and the reconciliation between the Chinese communist and the ChineseNationalist, a bridge in the first island chain is evolving. From a strategic point of view, a strong Japan is supposed to be in the interest of the world peace, which is also in American interest in the 21st century. Within this context, restoring Taiwan to its normal state as an integral part of Japan.Under the law of nations, become indispensable to peace and security in the world Pacific. President Obama, as the successor of the President Truman, who conquered the Empire of Japan in 1945, is supposed to be the key person who has the absolute responsibility.Has the justifiable problem to solve the long existing question on the legal status of Taiwan. Well, at the Ronald Reagan's presidential library, the memorial site inscription read, I know in my heart that man is good, that what is the will always.Eventually triumph, and there is purpose and worth to each and every life. We believe we are doing the right thing
And we went to white. Last but not least, thank you for your coming and listening. Everyone who attended this soiree, it's just great and respectable. Hope you enjoy the delicious food and have a nice evening. Thank you. 宣言结束，来，等会给他开开。我跟你讲哈，你唔能看伊这篇的演讲，这篇的演讲会改变台湾的地位，这篇的演讲会改变咱台湾人后摆的前途。伊过去，包括咱在座拢共款，咱活遮久啊，中国人统治台湾68年，1945开始，到今日为止，咱所受的教育。含咱真真正正伫迄个时阵，咱的爸母、咱的阿公阿嬷所受的教育拢无共款。过去阿公阿嬷受的日本的教育，甲咱教的是爱老实、认真做工课，唔通乌白做，无守信用。那中国人来以后，台湾彻底要改变，红包文化、讲白贼的文化。他们讲无所不至，所以演变到今日这个台湾的这个社会啊，一塌糊涂。有当你生活伫这里，你也感觉讲真痛苦。到底讲的这话是对一句是真的，对一句是假，拢搞不清楚。到今日为止，大家拢知影中华民国是假，但是咱大家提拢是中华民国的身份证。全世界无人承认中华民国，都干那台湾人承认中华民国，甚至民进党。中华民国民进党的头蔡英文在讲，台湾就是中华民国，中华民国就是台湾。你讲咱会死也未死？所以，咱来知影，台湾甲中华民国绝对袂当画一个等号。所以我即摆要来讲，就是讲，他拄仔讲的重点，讲台湾的主权，今日还阁是日本天皇，所以。每一摆我咧上课，我最爱问大家人问题。但我问你问题，你答错不要紧，你若答对，我嘛感觉很奇怪。所以你目睭开开，卖托拍面拍别人个啦。因为台湾人最爱遐目睭，你会看别人，别人举手，你则袂举手。啊，若无举手，你就歪举，无唔对。别人要举手，无要举手，你卖管，干呐讲你家己。你即摆68年来，你所受的教育在什么物件？我讲啊，听清楚哈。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对的举手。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感觉对的，你也感觉对的就好啊。举手哪要紧呢？我也袂甲你发啊啦，啊好。啊，像目睭白黄金，我阁问你一个问题，这咱偷看。国宾饭店是住伫国宾饭店的人诶，国宾饭店是住在国宾饭店的人的，就你挂伫国宾饭店，啊，国宾饭店就你的啦，对的举手。你足巧的呢，吼，你算真巧呢吼。啊，住伫国宾饭店，你绝对唔敢讲国宾饭店是你的。谁来讲？你虽然反正无伫你的身躯顶，你提袂出来啊。啊，所以我问你，啊，谁来讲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你所有权在倒？你台湾的所有权证在哪里？伫做？无啊。什么人会当来决定台湾这块土地到底什么人的？足简单嘞嘛，什么人会当来卖这块台湾，伊就所有权嘛。所以，伫1895年4月17日，《马关条约》，你拢读过《马关条》，读过《马关》，知《马关条约》是举手。啊，你都无读册哦，敢是真啊假啊呢？《马关条》内底讲，甲午战争，听清楚哦，甲午战争。清朝将台湾澎湖永远割让给日本，你读的是安尼，请你举手。你读的是安尼，举手，我哪有紧，举较悬的啦。啊，来，你读的不是安尼，请你举手。啊，无举手，什么意思？啊，忘了，这也是理由呢哦。所以我这样讲，阿伯拢袂当忘了，你一定爱举手，要嘛爱要爱要好。来。马关条约，我给您看马关条约。您读的马关条约，中华民国所读的教育的马关条约，和咱即马马关条约原文，你也看有共款无？
马关条约的原文，看清楚啊，看清楚啊！读册唔当读一半呢。大清帝国大皇帝陛下，这什么人？皇帝吧，对不对？皇帝呢，不是政府哦，皇帝哦，和大日本帝国大皇帝陛下签订条约。来看我这，皇帝对皇帝签的啦，对不对？不是政府对政府呢，不是大清跟日本呢 ，no。奇怪，安尼喜欢那也不爱写大清甲日本，因为帝制就是有皇帝的所在，甲迄个英国同款，皇有女王的所在，所有的主权就是拢落伫皇帝一个人的手头。所以中华民国即中国人写的课本甲你骗，伊讲大清将台湾平湖挂予日本，唔是挂予日本，是挂予日本天皇。日本天皇有台湾平和这块土地以后，因为他是皇帝，所以他将这个土地交给首相去管理，就是首相有管辖权。皇帝上大，再来首相有管辖权，他出来管。问题就发生在这啦。刚才秘书，我一架车。来卖予咱的议长，这架车的所有权是啥物人的？议长的，对不对？议长伊不爱使，伊交伊的后生使。假设啦吼，啊，伊的后生无注意去弄到，还是啥物代志？啊，伊后生讲哦，弄到啊无啥，我的车卖卖来赔你倒好嘛。我请问咧，议长伊的后生会当卖车无？会当会举手？袂使举手，啊！恁这拢足清楚，拢知影。议长伊个后生袂当卖车是啥物原因？伊无所有权嘛，对不对？哦，来，今日台湾这个土地所有权是日本天皇，但是管辖权是日本政府。所以伫1945年8月15日，日本天皇宣布投降。我唔是讲日本投降，日本天皇哦，日本天皇宣布投降。签一个《旧金山和平条约》第二条，你来看第二条，《旧金山和平条约》第二条，《旧金山和平条约》内底第二条啥？日本，日本政府，这个日本就是日本政府 ，renounces 放弃 all right title and claim to Formosa， 放弃三项啦，权利、名义、甲主张。所以，日本政府。放弃管辖权，我问你嘞，内底有写讲日本天皇放弃什么物件无？无呢？伫条约内底，若无写讲日本天皇放弃什么物件，表示讲日本天皇伊所有的物件仍然继续拥有。我咧发现差偌济嘞。旧金山和平条有27条，无一条写讲日本天皇爱安怎，还是讲对日本天皇个处分？有，干那伫迄个。迄、那个也做第一条，有干那写讲，日本天皇爱将国家的代志来交予由人民所组成的政府来管理。安尼意思表示日本天皇继续拥有台湾这块土地主权。请问，旧金山和平条到今日，这款情形敢有改变？无呢，但系第一条来，你讲日本天皇你袂当阁管，啊，日本政府放弃管辖权，放弃管辖权咧，就是第二条 ，renounces 放弃 all right title and claim。来看这个所在以外，有一个代志，我会告你，赶快第二世界大战，1947年2月7日，意大利有签一个意大利条约，其中的23条，来看意大利条约。那是1947年，就是1945年日本天皇投降。1947年就投降以后2年，签这个意大利条约23条，你来看哦。意大利 renounces 放弃 all right and title to 索马利亚。伊这条跟迄个顶关的旧金山和平条约第二条有同款无？有同款无？差一个，
日本政府是放弃 right、title and claim 三项，但是意大利政府是放弃啥 right 甲 title， 无迄个 claim， 啥奈无 claim？ 因为索马利亚是意大利的殖民地，所以意大利没有 claim 的权利，无迄个主张即个索马利亚即个土地的权利。但是日本政府奈放弃三项。Right, title, 跟 claim， 所以台湾是不是日本的殖民地？在迄个时阵已经不是殖民地啦。因为1945年的4月7日，照万国公法，日本天皇宣布台湾实施明治宪法，和台湾人参政权跟参战权。参政权的意思是啥？就是内地延伸，就是日本本土和台湾连做伙啊。台湾人会当参加政治啊，当时台湾人会当去参加战争啊，所以拄啊开始的时阵，台湾人参加战争的时阵是用义勇军，唔是正式的日本军。但是1945年4月7日，日本天皇的诏书公布以后，台湾人正正当当以日本军队的身份去参加战争，所以死去以后，照日本的国家、全世界的国家人讲讲同款。中华民国的军人死去，伊甲你放个放个忠烈祠；日本的军人啊死去，甲你放伫靖国神社。所以我你要看，日本的靖国神社内底有几个台湾人？39,100。中华民国的忠烈祠内底有几个台湾人？较无甲100。奇怪呢吼，咱台湾啊，一年去做兵啊，死去的，不管哪死啦，自杀啦。敢虐待死啦！什么死拢无要紧啊！上少上少一年超过500，啊，这死啦，那袂当入去建国日本伊忠烈祠，因为中国人无将台湾人看作中国人啊，敢那伫政治上的口号，甲你讲，你们是跟我们一样，都是中国人。其实台湾人唔是中国人呢，但是靖国神社内底那堆台湾人39,100。因为1945年4月7日开始，咱这块土地已经是变作本来是日本天皇的殖民地，但是在1937年，日本天皇开始实施皇民化，和咱台湾人照万国公法的规定，渐渐变作跟日本人同款，同时地位一样。所以1941年4月7日实施。明治宪法的时阵，台湾人就已经变作日本天皇的臣民，臣就是大臣的臣啊，臣民。真可惜，日本人伫1946年，麦克阿瑟改修改宪法第四条甲第八条甲改落，改落以后，即摆日本人已经是新的一个日本，唔是日本帝国啊，新的一个日本国家。所以日本天皇又讲，即摆开始。1946年开始，当伊新的宪法开始实施的时阵，日本人是变作日本天皇的国民，国民。你敢来用简单的头壳想，国民较大还是臣民较大？什么人较大？绝对是臣民嘛，做大臣的较大嘛，敢不是？所以日本人来遮受训，听了我这个解说以后，拢惊着啊。我阮即摆，阮来去日本靖国神社，你拜的时阵，你爱把它摆在后边。嗯，啊，这日本啊，阮来拜头前啊，歹势。你是日本天皇的国民，我是臣民，阮拜头前。所以咱2012年、2013年连续两年，2011年甲12年，咱去日本靖国神社，靖国神社拢优待咱入去内殿。日本人一世人唔捌入去内殿去参拜呢。咱以臣民的身份去内殿甲参拜，日本人惊着啊！我甲日本人讲，后摆你日本人看到台湾人啊，爱甲咱惊咧，无唔对。你有惊着无？甲你惊咧，你袂爽吗？你有欢喜无？这是实在的，这是教化你来哦。台湾有一句话嘛，吼，论辈无论岁，
对不对？虽然日本人年纪比咱较大，伊加咱几啊千岁嘛。我想历史来讲啦，但是咱是新民，伊是国民，轮辈无轮回。我是不能讲啊。阿伯，你看到我啦，爱叫大哥，阿尼去。所以日本人即马开始安倍要去修宪，伊讲安尼唔对起呢。啊那安尼，我因为感觉讲，哎、欸，阮是伫美国占领下殖民地呢，所以安倍开始要修改宪法。修改宪法以后，美国倒等于大日本帝国，要恢复日本帝国，由日本天皇直接来管理日本。所以我跟你讲，即马世界在改变。我相信日本天皇，日本的这个安倍啊，伊若伫今年的年底修宪会完成以后，国会伊会宣布，日本天皇说：“我仍然拥有台湾这块土地。”叫国际法来，所以你唔通叫是讲国际法无路用，万国公法绝对是咱台湾民政府以后要生存的一个法律。你会讲吼，万国公法要创啊？万国公法敢有效？最近开始，全世界拢咧流行讲爱照国际法，照万国公法。我讲一个上较简单的就好，叙利亚放毒气。开始耶老百姓阿塞德这个政府啊，奥巴马说我要跟你打，到底会打不打？我来问各位啦，你觉得他会打会举手？觉得不打会举手？我跟你说过，别说不会举手啦，这样都没有趣味的，好像不知道你对什么人说话呢。再一次你一定要举啦，对不对？没关系，你感觉要拍的举手？你感觉无要拍的举手？安尼差不多呢。但是我跟你讲，一定拍。啥一定拍？奇怪呢，奥巴马即摆讲哦，我无要拍，我要跟你拍。但是我即摆要经过我国会同意，一定会拍。原因伫倒？你著爱看咧美甲，美甲伫倒？头头讲一句话叫做万国公法。奥巴马讲一句话。叫 Law of Nation， 万国公法。你阿塞德、叙利亚，你违反万国公法，我非打你不可。伊若不甲拍，即个也做叙利亚的时阵啊，我可能会乱，全世界会乱去。本来苏联，你讲讲哦，你要打叙利亚很危险哦，会引起很大的麻烦哦。但是奥巴马讲遐话啊，伊怎点名？伊点啥？因为讲一句话，奥巴马讲。按照 Law of Nation， 按照万国公法，我无甲你拍，绝对袂杀你。但是奥巴马伊即马艰苦个所在里头，伊若拍叙利亚，叙利亚很主席个反对派叫啥物？基地组织。基地组织即个是甲美国伫对起个呢，包括迄当阵派飞机去啊轰炸迄个伊个世界贸易大楼有啊，拢是即个基地组织干的好事呢。迄个火车，迄个叫啥物啊？宾拉登。就是基地组织的啊，伊即马拿去拍啊，迄、那个叙利亚甲拍落去，我害了基地组织爬起来去执政，啊，美国愈惨。啊，但是你若无甲拍，伊是已经违反万国公法。伊若违反万国公法，你美国国家无甲拍，我甲你讲，按、啊、世界乱去啊。美国即马一直咧主张就讲爱照万国公法，所以最近苏联已经。知影美国安尼讲了，伊嘛揪起来，伊就唔敢讲话啊。所以我甲你讲，我是感觉拍一定拍，因为伊若无拍，美国的地位就无起来。啊，伊变哪拍？你也知影，叙利亚有迄毒气啊，你若派军甲盯落，啊，这小人就甲你放毒气，看你变安怎都。所以啊，伊袂派部队入去，伊就慢慢甲你轰炸，啊，无就用迄个飞弹，拍飞弹你变烦恼呢。飞弹啦，可不可以来走拍台湾啊？拍落去，伫咱个边啊拍啦吼！啊，拄啊，迄个爆炸了一空啊，无偌大空啦。迄个心理上啊，会惊吓尔啦。所以呢，你甲看吼，一两礼拜内底啊，美国一定甲拍伊叙利亚。我个判断是遮，啊，你看是够对啊，唔对？一定拍，
啊，派原因是啥？因为万国公法，你就知影讲，这个万国公法，即嘛是全世界拢伫要做啊。尤其李克强，中国的即个做啊做迄个总理，啊，甲伊中国的海军，伊最近安怎讲？从来都没有这样讲嘞。伊为着钓鱼台，伊即嘛讲啥？按照万国公法，大家拢按遵照国际法。嘿，中国人当时改变主张，讲要照国际法，因为奥巴马加希拉瑞，不是啦，奥巴马加那个习近平，两个在美国开会有啊，在一个农庄啊，两个查甫人开八点前久，你要相信吗？伊不是查甫啊，两个拢查甫的呢，开八点前久啊，讲啥？讲啊，真彻底。奥巴马加希拉瑞，加那个习近平讲，你中国人要强。你一定要照万国公法，要按照国际法来做代志。所以我甲各位讲，为习近平等于中国大选去讲广州啊，讲一句话。伫广州伊讲啊，中国要发展，绝对不牺牲个人的生命。发展不能以牺牲生命为代价。意思是啥？我以后绝对袂去拍台湾了啦。伊拢无好反应呢吼，即遮明个物件，即世间哦，我讲即世界吼，你也要看报纸，甲袂晓看是差足多个，你也要看诶。所以你也看吼，因遐领导人啊，拢做一寡吼，咱一般人看无个代志。啊，其实你若认真甲分析，你就知影讲因到底是想啥物物件。我跟你说，中国绝对不会打台湾，原因很简单的。第一，台湾不是中国的。你如果这个中国来打台湾，这是世界的大战。它会堪发生世界大战吗？绝对不会堪。尤其是南海，南海最近它发表什么？哇，那是大退步了。李克强出来说，我感觉说南海的问题，应该是这个国家来坐下来开讲。来协商，不要再以武力相向。奇怪，刚才不是中国人讲的呢？他已完全改变呢。我跟你讲，南派什么人诶？台湾呐、啊，迄当阵就是日本天皇没有错啦。迄阵的台湾州，台湾的这个叫高雄州，伫1939年诶3月30号宣布，南海。就是南沙群岛、西沙群岛这个部分，改名字叫做新南群岛，而且每一个岛拢有名，36个岛拢有名，是台南的，是高雄的呢。但是高雄以后，旧金山和平条对这个土地无处理，伫旧金山和平条无写，啊，即嘛火起来呢。所以，即嘛中国讲伊的，越南讲伊的，文莱讲伊的，菲律宾讲伊的。日本嘛开始去出面了呢，想来日本爱飞去越南，甲越南讲，飞去文莱，甲文莱讲，伊是日本是凭啥物去甲伊讲？啊，飞到遐尼啊远，走来遐，为什么？因为迄当阵台湾的高雄州已经宣布啊，咱台湾人唔知啊。南海你整是整啥物物件？石油对不对？石油放伊倒，海内底。哇，真正是天哦，有伫帮忙咱台湾呢。这条石油的线是全世界储量上介济，这条石油的线牵到底，牵到钓鱼台，钓鱼台搁牵到底，台湾的台南。所以台湾唔免去南海去挖啦，你台南的玉井啊，甲挖落去。都石油啊啦，但是什么中华民国袂使哦，因为美国讲 no， 因为台湾唔是你中华民国的，是台湾人的，所以伊到即马为止，只挖一坑尔，啊伊挖一坑，会当供应全台湾一年2% 的石油，啊那台湾民进会来执政，足简单嘞，我甲你挖一百坑啊，我唔是干那要用尔，搁落去卖，啊你台湾有钱无？啊你有欢喜无？所以台湾要有钱，看领导者啊！
啊，即个中立怎是中华民国的马英九啊？马英九美国甲压掉，袂使，这毋是你的，是台湾人的。啊，台湾人袂晓听呢，台湾人就是讲，就是中华民国呢。所以你讲你是中华民国，那你认为你台湾人的野手？你是台湾人的？你是台湾人的野手？啊，你哎小孩，啊同学无野手哦？你是台湾人嘛？对吧？好来手看。但是你咩证明讲你台湾人？你即摆讲请身份证啊？你即摆摕出来身份证是啥物身份证？来，你写身份证，你来看来。迄张因的身份证是毋是即张？大家拢有诶嘛吼？来，哎、欸，看等下来接班啊呢。好来，迄张你是毋是即张甲你同款？当你是查甫诶，是相片查甫诶啦吼。这是查某诶，点款写啥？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有无？国民身份证呢？你有去投票压过手压手我看，你捌去投票？啊，你是国民，你共投啥物票？啊，伊毋是伊课本甲你写讲啊，公民才有权利吗？你也去投票？你含公民都毋是啦，你是国民尔尔啦。阿爸问，啊，咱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是根据对一条法律，互咱变成中华民国国民？奇怪，咱阿公阿嬷都明明都日本的国籍，日本的身份证啊，啊是安那，那变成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当时叫伊变去，知影牙手，啊唔知影牙手，你啊大部分拢啊生活伫茫茫之中呢，茫茫渺渺呢，啊都生出来就变成中华民国，法律的根据伫倒？1946年1月12日啦。1945、1946年1月12日，日本投降，日本天皇投降是1945年8月15日呢。他经过偌久呢？几个月呢？甲你宣布讲，台湾所有人为1945年10月25日开始，大家拢集体规划为中华民国国籍。迄当阵和平条约、旧金山和平还未签呢，战争拄啊结束尔尔呢。台湾人就去变作中华民国国民了，全世界拢甲抗议，美国、英国、德国甲抗议。蒋介石甲伊回答，伊讲：我为了要管理方便，迄当中毋是一个开罗宣言啊，敢毋是讲要将台湾来行我？其实落尾也无行的是有原因的哦。啊，所以伊甲麦克阿瑟迄当时东京占领，甲讲：我为了要管理方便。暂时将台湾人甲变作中华民国国籍，所以迄年1946年1月12日宣布以外，3月甲8月，英国甲美国3次白皮书抗议，用和平条约未签，我们不承认。到今日为止，伊拢无声音嘛。啊，咱莫名其妙去摕一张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啊，中华民国这四字有啊无？有啊，无呢？全世界拢无呢，干那台湾有尔呢？啊，所以你也想阿咩啊？迄推阿面的蔡英文也讲中华民国就是台湾，怎么会是台湾呢？你当时台湾直接脱离搞你中华民国，无呢？啊，所以你唔是中华民国。阿爸问你咧，你有护照的举手？你有护照的举手？那你护照敢即本？哇，有共款无？中华民国叫做啥 ？Republic of China。有啦，下口一个台湾啦。这是咱阿扁啊，假搞啊！甲创这个台湾，甲创嘞吼，全拢飞去。但是这护照甲变开，隔壁迄位遐爷，内地拢无台湾呐，没有啦，一个都没有啦。你有看无？中华民国护照。所以莫怪你摕这本去，无人要甲你承认嘛。所以2006年10月24日，我林志兴带228人去控告美国以后，美国的五个判决：第一，本土台湾人无国籍，咱不是中华民国国籍；第二，本土台湾人无国籍承认的政府；第三，本土台湾人生活在政治的联合。什么叫政治的联合？就是
这个政治啊，台湾人是他那个所内主席你讲的，台湾是分作两种的台湾，一种是政治的台湾，另外一种叫做法律的台湾。即摆因为伫中央的统治，所以拢是政治的台湾，政治的台湾不是法律的台湾呢。所以政治的台湾要凊彩要哪拗要哪甲你归拢我都。第四点，美国承认讲今日台湾还阁是美国军事政府占领中。第五点。要求美国行政单位要主动协助本土台湾人的诉求，所以为伊当阵开始，咱一直甲告美国，告到即马，你想看卖啊？第二次世界大战有参加举手？啊，台湾有参加无？有台湾有参加举手？台湾无参加举手？佫歪举手啊！你看卖啊？啊，有参加拢无爱参，全世界无一个国家讲吼，啊，你有参加战争也无参加，家己唔知影啦。搁问一摆，第二次世界大战台湾有参加举手，啊，无参加举手。你看，一个国家一个所在内底两种人，有诶讲有参加，有诶讲无参加。你看台湾人偌乱就好啦，台湾有参加啦，谁哪有参加？你问你阿公阿嬤啊，老爸老母啊，迄阵你走米二九的空袭有无？啊，米二九是啥物人的飞机？啥个？不是民军？美国啦，民军，民军哪有飞机？一只嘛无。美国的飞机啦，你唔相信哦？你等伊吼，你今日等伊，哎，这个台湾有参加，别当明仔，别当等伊啦。谁哪有参加？你问你阿公阿嬤啊，老爸老母啊？安怎想啦？我跟你讲吼，你后日回去吼，你去问恁的厝边伯伯，你甲问讲，第二世界人什么人来轰炸台湾？若无，你若问两个吼，无一个甲你头讲哦，讲日本啊。是，毒品啊，毒品啊是美国，美国来轰炸台湾，所以迄个时阵，美国人是咱台湾人的啥？敌人。这没有问题嘛？啊，美国迄阵阵甲中华民国是同盟国，对不对？啊，所以那台，这美国人是咱台湾的敌人，请问中华民国是台湾的敌人嘛？是不是？啊，奇怪呢！啊，你敌人，你啊，你出去做兵？啊，明明台迄敌人啊，你拢知影敌人啊，台拢知影敌人啊，啊，你来去做兵？啊，你做兵是敌的，无还是中华民国呢？有无？有无？啊，你看台湾人有笑无？这全世界拢讲台湾人真笑，我是讲实在呢，我唔是开玩笑呢。啊好，台湾人六十八年来去骗到今日，但是外口还阁有百分之差不多七八十，即马较少啊，因为咱即马直直训练哦，愈来愈知啦。所以恁大家讲哦，我来爱帮忙台湾民众爱帮忙，但你拢免帮忙，你干那一句话在帮忙就好。用你的嘴，将你知影讲出来，予大人知影就好啊。这种的才是有法度拯迄个拯救台湾人呐、啊。好啊，台湾人是中华民国的敌人，迄当阵美国是台湾人的敌人，到今日为止，美国的国务院还阁捉切台湾人的。美国国务院不是对台湾人好啊，美国国务院对什么人好？是对中华民国遐中国人好呢。所以有人讲《台湾关系法》是保护台湾人 ，no。《台湾关系法》内底的台湾人，伊愿意甲你写啥？足要求的 ，The people on Taiwan。但是《旧金山和平条约》、《上海公报》的台湾人写啥 ？The people of Taiwan。你讲你偌敖啦 ？The people of Taiwan 甲 The people on Taiwan， 叫你翻译做汉文的时候，你不要翻呐，对不对？两个哪要翻弄啥？弄台湾人 ？No。People of Taiwan 本土台湾人 ，People on Taiwan 是住伫台湾这个土地的台湾人。所以中华民国在1949年的12月初3。因为1949年10月7日，毛泽东在南京政变成功，消灭了中华民国，所以中华民国走路走来台湾，
因为台湾迄当阵的土地，还阁是日本天皇的，因为旧金山和平条约还未签嘛。所以这块土地是别人的，啊，伊但是走来，所以伊宣布啥？伊讲迁都台北，啊，伊的名叫啥？听好啊 ，Chinese 台北有啊 ？Chinese 台北，你讲你办无？你不一定办的。Chinese 叫啥？中国还是中华嘛？对不对？台北叫啥？台北。所以中华民国的名叫做 Chinese 台北，对的举手，唔对的举手。拜托你，你爱行啦！我唔知影我你听有听无啊？我讲一摆 ，Chinese 台北，中国台北的举手。好，啊 ，Chinese 台北叫做中华台北的举手。啊，我跟你讲啦，两个拢唔对啦。是安怎？迄、那个 Chinese 台北哦，你若捌英语的哦，即少年你去啊拍迄个 Google， 看 Google 看麦，拍英语哦。真正的名叫做啥 ？Chinese exile 就是流亡 government in 台北，中国流亡政府在台北啦，全世界拢知影，甲咱台湾人唔知影尔啦。所以你参加奥运，还是参加什么运，得到奖的时阵哦，足欢喜，中华民国的旗啊，看到身躯顶，安尼拍拍酷酷炸，全世界讲咧怣人了吗？迄流亡政府的旗啊，啊去用占领，还佫唔知影呢？台湾人就安尼。你讲台湾人有可怜吗？足可怜，啊！若讲可怜嘛对，啊讲悲哀嘛唔对，嘛对呢。即马即个代志，伊唔知影病吧，啊！若知影以后，佫改袂过来，死好啦！我无咧骗。即马咧捍卫中华民国呢？你啊看，迄陈云林来先，国民党都无爱中华民国迄支啊，嗯诶。啊！民进党台湾人讲你莫一支，莫到要害啦！护卫中华民国呢？哎，民进党是安那成立的？怎样下手？什么人替民进党成立的？1986年，蒋经国帮忙民进党成立。蒋经国是不是已经起誓要不要民进党成立 ？No， 是1985年美国的。众议会开会通过，讲你中华民国一定要成立反对党。伊不得已情形之下，伊讲来来来，恁这反对的，所以党外叫来，和你到宜山开会，安有请无？有无？宜山什么人诶？宋美龄诶呢？所以你要来开会哦，内底窃听器啦，哎，闭路电视啦，迄个监控拢装好啊。伊阁甲你派人去参加，派人遐中国人参加伫民进党诶内底，而且蒋经国训练新潮流去参加，所以落尾啊，即个新潮流你啊看、哦，民进党本土意志伫发作诶时阵，新潮流出来甲你签字。所以我常在讲，民进党的党章第一条写啥？甲伊的迄个台湾决议文写啥？伊写台湾是主权独立的国家，名叫做中华民国，起笑啊！你拼几波拼中华民国是要创啥？所以，既然你的名叫做中华民国，你奈歹用名叫做中华民国民进党？你若看到中国国民党，你就知影。喺中国诶，啊！中华民国民进党诶时阵，你看咧，你敢知啊？我问你，中国国民党甲中华民国民进党一样不一样？两个拢叫做中国嘛？我甲你讲吼，迄当阵你上诶，李登辉还阁伫做总统诶时阵呐，有一派啊，伊派迄个谢龙胜，当然我往哪去啊？在迄韩国、甲澳门啊，甲中共中央办公厅啊谈判，迄当阵我印象足深的啊。因遐中国的中央办公厅人安怎讲？你回去建议李登辉，我们中华人民共和国可以改名，那你中华民国也可以改名。伊讲怎么改？我中华人民共和国改名为中华民国。
啊，中华民国改名为中国，两边拢叫做中国，啊，统一了。你有想到无？所以你选了民进党，你选了中华民国，你是选了啥？你选了中国啊！你家己找死路去行去跳啊！我讲的这话，我拢负责任，我亲自参加有对啊。迄当阵听到这话啊，他们讲真惊吓啦。但是，迄时阵我对战争话我没有听懂，我嘛唔捌。我是甲两千零五年的时阵，四年的时阵，年底去李定伟的厝。李定伟，你甲我讲，林先生，你读什么法？我就讲，我都读战争法咧，我是真少呢，国际法啦，国际法，我伫日本读明成大学。你若要将台湾的地位放喺迄个啊，做国际地位放喺内底看卖啊，用战争法甲放啦。我阿姨常常单良吉啦、黄兆东写一切写个真好，我有看过啊。因为无你甲看嘛，你写起来，你甲迄个战争法啦，甲放喺内底。伊刚才讲一个重点，我讲你敢，伊讲敢问我，你敢知影？今日台湾这个土地要去美国军事政府占领中呢？我哪有可能？所以去年的过年，我真真正正秘伫房间内秘两个月，拢无出门哦。看足侪册，研究册，从我所读过战争的册，甲放喺内底，夭寿哦！台湾的地位走出来，台湾的地位要阁是美国军事政府占领中啦。啊，占领要甲当时结束，计甲兵册。美国伫1853年最高法院有一个判例，叫做 Cross 对 Harrison 的判例。军事政府要结束，一定就像和平条约生效，不一定代表军事政府结束。军事政府若要结束，一定要经过参议院通过的相关的法律，或者由总统宣布结束。今日1945年到今日为止，美国轰炸台湾，美国是台湾的军事，主要占领全国《旧金山和平条约》23条。到今日为止，美国敢有宣布结束台湾的占领？没有，无结束就是啥？要搁在占领中呢？敢那秘书亲像讲，日本天皇无处分，一直到今日为止，要搁日本这块、個，要台湾这块土地主权。所以，后尾啊，2010年的9月7日，三年前。咱伫美国去开会，开迄个记者会的时阵啊，酒会的时阵啊，同款的所在四季饭店开会结束，酒会结束，美国国家安全局送两张图给我，就迄两张啊，恁的桌面迄两张，这两张呢，同迄个日苏美战是后尾咱写起来，送来了，伊讲你等于交予恁的秘书长。回来我一个打开，我立刻很清楚，跟我所写完全一模一样。这就是讲台湾这块土地要阁是属，那伊迄两只蚵仔的对不对？唔是啦，迄蚵仔顶管吼，迄间厝的厝主啦，迄厝主什么人？日本天皇的。罗伯克阿宾马关条约就在那边，哈，甲你证实，确实有影。啊，这边奥巴马，谁用奥巴马？本来这个土地什么人占领？杜鲁门。杜鲁门占领了，一直传，遐总统传到即摆是奥巴马。所以美国今日这个土地是天皇的土地，但是奥巴马占领。所以咱今日去开迄个记者会。先别讲四个月前，咱都爱开啊。但是咱哦，有叛军呢。遐叛军就是他家内底啊，讲要独立的，嘛是同款啊。坐伫遮，听有无？有，会晓无？会晓，真个要讲讲啊，买，拢无影无吃食。一个到美国，遐大桥甲讲，即摆伫美国啊，言论自由啦，
啊，你卖当咧听你秘书长在那乌白讲诶，啊，乌白讲啥？美国人较爱听台湾要独立啦。啊，你看到贵美国跟你台湾独立，就代表战争啊。美国跟你讲过啊。所以二十一，四月二一，因伫美国开记者会，都刚宣布呢。我美国真惊着啊！美国讲，夭壽哦！你台湾民众派人要来美国的首都，甲宣布台湾独立，我要甲你消灭。我跳蛋嘞，迄毋是阮的意思啊，是干那迄几个咧，你小部分的人尔呢？美国，我甲你讲，结果咱去美国的时阵啊，迄记者会的时阵啊，迄桌啊拢叫装窃听器。所讲的话，拢甲你录音嘛，真讲拢有啦。迄当阵去开记者会，无挂迄个日本旗，日本旗，伊甲我直接问迄个蔡明华讲，啊，那日本旗刚收掉，用阿就袂记得啥来。我甲你讲，伊袂讲袂记得啥，用麦讲白菜，卜一下，我的电脑顶管导出来，夹伫伊个，刚收起来夹伫伊个，迄个做啥？迄个隔人卡。我都不会讲啊嘛，请真的主席，这边主席，咱叫总理，读迄个声明。总理甲你讲啥？我这不爱让美国人看片啊来走呢。落伊嘛有啊，所以，迄个旅行证件满，甲即马多满四个月，满四个月无要紧哦。差一丝啊！台湾民政府叫消灭，啊那消灭，我对这三千几个受训的学员呐，爱敢负责任呢。所以我跟你讲，我也唔惊你知啦。为什么？干什么？我三千八公斤，真正袂食袂困的呢。迄阵你想讲嗨啦，啊，什么美国要人宣布独立？但是为今日开始，我甲各位讲，我会阁胖回来，安尼好唔好？您吼，您吼，阮太太知一定甲你骂的。阮太太讲瘦较好啦，遐大块要创啥？这腹肚拢无去呢。啊？啊，看笑脸就对啦，啊，多谢你，你甲支持一票。啊，不，安尼也好啦吼，较瘦，看较笑脸，敢毋是？吼，是嘛吼？是即个讲即个较得着呢，莫讲好欢喜呢吼。咱台湾，我跟你讲，无路好行，剩我这最后这条路呢，叫法律。特别讲美国的迄个国务院啊，这个美国国务院，迄个国防部，迄个地方，每一摆来台湾，即马一个月拢来一两届啦，一定要找我，跟我讨论。伊讲你即马哦，对这个战争法内底哦，研究了上届彻底就是我，所以迄阵南海的代志，希拉蕊。透过 CIA 叫我写文章，叫我写，甚至伊嘛来问讲，迄个钓鱼台钓到三两个，中华民国的外交部的参议嘛，请我食两遍饭呢。讲哎，林生，我你就有研究的，啊，钓鱼台上诶，钓鱼台上诶，好，你讲台湾的吼，算对一半啦，是台湾的，但是台湾是谁的？日本天皇，莫讲日本啦。哎、欸，日本跟日本天皇无同款呢，敢那讲吼，老爸甲囝无同款呢。会记哩啦，恁常人吼，迄教育吼，拢混唔对的啦。钓鱼台是台湾，是安怎讲台湾的？因为迄个时阵是日本时代，而且咧1940年的时阵，因为钓鱼台有掠迄个鱼啊，发现甲日本人发现纠纷，日本的东京法院宣判，这个代志是属。台湾的这个做宜兰的管的，所以咱今晚讲讲哦，是宜兰的，是毋是安尼啦？迄是讲，人日本的东京地方法院宣布讲，钓鱼台是予台湾的宜兰管辖啦，管辖啦。啊，但是台湾什么人的？日本的，日本天皇的。所以外交部问我两届的时候，我甲讲，哎、欸，你听好清楚哦、喔，你唔通讲一半，甲学一半。我钓鱼台是属台湾的，但是你后边你别后边这句话蛮较大倒落去哦。
但是台湾是属日本天皇的，所以钓鱼台是日本天皇的。马两两届啊，所以后尾啊，哦，迄个啊，做马英九要讲的时阵啊，伊就讲啊，模棱两可。我跟你讲啊，那台湾这个附近啊，包括北方四岛啦，无人会研究比我较清楚，比我不较搁较了解啦。那这点我真正很自傲啦。所以澳洲我小国家嘛，叫我听一下，我拜托我台湾的问题也不袂过。因为啥人要武卫过？咱无要用武器啊，咱无要战争啊。来，我跟你讲，台湾这块土地要搁美国军事政府占领，但是主权是属日本天皇的。但是旧金山和平条约第一条讲，日本天皇袂当搁管啦。刚才秘书讲，这只手机是我的，但是。一个条约甲我写讲，这架手机我袂使去管。啊，所以今日的联合报，美国的国会有宣布一句话，伊讲台湾地位未定。今日报纸啊，联合报啊，我即马大理老汉，你能去看？台湾地位未定，严格来讲，台湾地位已定了。伊未定是讲日本天皇都袂当去甲管，啊，这块土地怎啊咩啦？我甲你讲，1950年迄迄个文件来，你讲要让咱台湾人自治啦，唔是主管咯、喔。这块土地有人会袂当主管咧，除了日本天皇甲你讲好，互你主管，哎，互你自治 ，no， 要互你安那，互你家己管家己。主管是殖民地才可以自决。有人的土地未使主管，爱主地，这是联合国的73条。所以台湾人一寡独派拢讲77条美甲77条，76条美甲77条，台湾人会当主管 ？No， 未当主管。国来讲，联合国的宪章无法度管台湾的原因是啰，因为联合国成立的时阵。比第二次世界大战较慢。联合国什么时阵开始成立的？1945年。但1945年8月15日的时阵，那个战争已经结束去啊。所以联合国不能够干涉台湾的前途。所以潘基文讲一句话，和美国个吐槽。所以你免烦恼啦。台湾绝对袂予中国管，袂予中国提起。这无，那咱大家拢伫拢免烦恼，因为咱用法律。所以我甲你讲，中国可能真气我，因为有我出现啊，伊发现讲台湾叛变去啊，毋是叛变，其实本来就是你的。迄旧个、迄个万国公法内底写较清楚呀，他已经没有，现在伊嘛改变了呢。3-4年前。那个胡锦涛的时阵啊，伊要结束伊的统治以前的2-3年，伊开始就无讲台湾是中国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是安怎？迄当阵伊就开始，嘛是甲我同款，伊有下令伊的第迄、那个叫做济南军区，不是济南啊，那个南京军区的司令员率领武汉大学87个教授去研究。战争法，什么叫战争法？什么叫战争法？5个物件：第一个《海牙第四公约》，第二个《日内瓦和平公约》，第三个《红十字会有关战争的部分》，第四个就是《美国陆军总署的野战手册》3000几条，第五个《美国最高法院的判决》。这些物件加起来叫做战争法，所以战争法没有条文规定。是一种不成文的一种惯例法，惯例习惯了呢，所以战争法足歹读的，你爱读足侪物件，你叫我都叫融会贯通。所以这是他们讲哦，那咱这少年，我甲恁鼓励，恁对我去学战争法，绝对后摆真好。当然，我迄当阵读战争法是为着要较紧摕到博士学位啊。迄阵我知影，我若读战争话，绝对无饭好食。你想看咩？你读战争话，谁人要请你食饭？
谁要请你？我真正是迄当为着要找博士学位吼，才去读的呢。是安那？迄当读迄较简单啊，因为教授无几个啊。啊，所以我摕到以后，我继续办我的学校做我的生意啊。2002年六月二九偷渡金门回来以后，去拄到李登辉，甲我讲：“你读正经话，你著囥喺内底啊。”夭寿哦，做迄阵阵开始哦，我才是无用的，无用到今日还佫咧无用。因为本来2002年，2002年的，即个做6月29号，我偷渡金门，伫金门遐嘛死啦。我偷渡金门的呢，坐迄个三板呢。一个人的为中国的澳门啊，啊砰砰砰砰砰安来，啊甲金门甲弹落，我毋捌去过金门啊，迄水甲遮，啊行到沙的边啊，我开始栽死啊，迄沙足软的，因为几啊年拢毋捌去打着嘛，别叫做北山啊，就古林头的战役的迄个所在啦，内底地雷拢无清掉啦。我最好运的，行400-500公尺，一粒都无去无去打着。我若去打着，今日无我呢。啊，问题是迄落咧山内底啊，爬袂起来。你爬袂起来时阵哦，啊，就讲你讲，我足歹讲这个，因为怪力乱神啊。我看几人无效，无人啊，四边拢乌的啊，手安尼看看袂着啊。到迄个时阵哦。在我迄当阵，迄当阵我有甲阮小弟联络着，啊，甲迄个啊做警察联络，警察伫个海边啊，但警察还袂出来，因看我看袂着，迄足暗的嘛，伫遐咧去看我，全咧看袂着的。伫迄个时阵，我边啊出现火，我讲即马还没有搞清楚是什么火。每一种火三粒颜色，当然即马是8月份啊吼，拄啊过无要紧啊吼。啊，若无啦，讲7月份，你有诶，你会真解救嘛吼？迄火是红诶、黄诶、甲蓝诶，一粒拢安尼，啊大细粒，伫我边仔咧射。当然要射以前哦，我想讲，啊我走遐尔，佮走3000公里，来到即个所在要死伫遮，足毋甘愿诶呐。所以我甲你。甲天顶讲啊，你若互我活落啦吼，我为即马开始啊，替台湾做义工啊，哦，足啥呢？讲了出人血呢，才10分钟，迄边的警察用夜视镜看，开始画，意思讲哦，叫我手叮当啦，表示人嘛吼，我听唔到啦，我叫伊讲啊，金门战争嘛，啊投降啦，我手放安尼。吼！遐警察是笑甲要害，我甲你讲，啊，警察哦，安尼，伊遐地雷区嘛，安尼射，啊，甲按起来，按起来，警察讲看法咯，会啉者，我会当甲你请教啊，讲啥物代志？啊，你的手哪会囥安尼？我讲，啊，你毋是叫我导航吗？十几个警察笑甲腰两下弯起，用地理的所在吼，顶礼拜四个阿拉叫地雷崩死。啊！我来嘞！啊！我来，迄诺言爱承诺呢，爱实现呢。赞！你别给我拍手，吼、哦！我足艰苦诶。这人爱去实现哦，你若去，你若爱去实现哦，我这问题想要实现又很难呢，一定爱去实现啊，对不对？做无钱诶，啊，做遮久啊呢，啊，你拢无咧斗三工呢。啊，事情讲遮困难呐、啊，做了要3年啊呐，所以这事情啦，训练我甲你讲，好啊，尽快看交来，我无爱啊。这4年我拢无食头路呢，我是阮家的公司，每一个月固定有发薪水的，安尼去生活落来呢。啊，所以外口一挂独派啦、通派啦，讲咱台湾民政府是诈骗集团。哦、我听了足受气呢！我请教各位，恁大家良心啊！台湾民政府卖甲各位募款，嘛卖募款哦！台湾民政府请你举手，无募款哦！台湾民政府请你举手，
你拢无募款哦，台湾民政委。你咧欢喜甘愿啊？你啊，要哪举哪不爱举呢？有啊无啦？啊，有会举手，啊，无会举手。你拢有举手啊？世间有迄诈骗集团，无共无款呢？敢无迄款的迄款诈骗集团？但是伊安尼讲，台湾人相信呢，看你的气势耶。啊，你会问讲哦，你无共无款，啊，请问啊，你讲报纸你订遐大片，啊，钱拢为对来？你会问无？要问无？要无？要无？我甲你讲，钱为遐来？我袂当讲啦，但是这个钱，你会记呢？咱是告什么人？啊，美国足有钱的，对不对？对啊，伊若告税安怎？我无讲哦，这句我无讲啊。但是呢，咱是正正当当甲美国讲，我甲你讲啦，真真正正，这边的记者会给我开成功哦，国会就较好办啊啦。我要正式甲美国用讲，重建基金400亿要挂给台湾民政府，为着这个台湾的重建基金哦。外口偌济人拢想伫笑想即块啦，包括叛军嘛，伫想即块啦。啊，你敢若知影一身皮毛，啊，三日乌白母。啊，即摆想讲哦，这个林志兴一个人尔咧，啊，阮叫较济人来去受训。啊，受训了，即几个来，咱来集合起来，敢若创一个，伊叫台湾民政府，咱来创一个台湾政府。啊，来将台湾民众的资源给抽去，安尼美国就会拨钱给咱，会安尼无？会无？100%不可能。个美国的人是啥物人 ？Roger C. S. Lin， 迄人啥物人？我呢？你何里国家学嘞？西亚国家学要赢过师傅哦，还佫早嘞呢。上无嘛，台湾人爱讲啊，3年4个月对不对？啊，咱即摆上过，佮即摆才2年半尔。啊，个早哩啦！你若讲3年4个月吼，你甲我拼过，我欢迎。但是你即马还佫学一半呢？我甲即马为止，逐工还佫咧写台湾战争史呢。即马甲153篇，我已经写到180篇啊呢。我要写到几篇？我要写到300篇，一工一篇。所以你想讲较简单啦。我甲你讲哦，你唔通直接上课2点钟久，安尼出嚟讲哇，我战争法的专家 ，no。你的秘籍，我可以跟你讲，那本《新台湾论》，那不大人看啦，《新台湾论》那本书，我跟你讲啊，不是讲我要卖书赚钱啊，卖书的钱是民政府在用的，恁真正本这讲义拢是为遐钱来的啦，恁在买，打对折，一定爱买。尤其你若要上高级班的，拢一定爱有这本啊，因为你吼，敢若上课听哦，无够啦，真正无够啦。这本册《新台湾论》，除了这本以外，你每一天都爱去台湾民政府的官网去看我的文章。即摆今日是153，明仔就是154。哦，你看哦，153有啊。我跟你讲哦。你渐渐化的物件，一定爱一直流，一直流，一直流，一直看，一直看，你才有法度清楚。渐渐化和咱台湾的前途有非常非常重要的因果关系在内，你一定爱读，因为渐渐化这个渐渐这个法律啊，在全世界内底强的国家才有这物件，例如。美国有，英国有，德国有，法国有，含日本都无，干那一个皮毛尔尔。我对日本汤嘛是一个皮毛尔，是落尾啊！我算头脑真好呢。我真正咧读大学，我高一啊，读大学拢无咧读啦。我真正读册是渐渐开始在咧读册，尤其是2002年啊，偷渡金门以后啊，李政委叫我去研究以后，我才开始去读渐渐法。所以，但是我的见证，我敢甲各位讲，我甲你保证，我绝对是全世界 top 10 名内底。
无论是第一名无规定哦，啊，你们给他拍手哟。喂，这是真正呢。所以有关渐渐法内底，所以渐渐法有真侪人唔捌读过的，一个推阿面呢，你唔能叫是讲，伊拢知影。国际法内底用普通的国际法的法律啊，我讲用台湾的地位，刚才我都讲60%尔尔。每个讲个足清楚的，都要用渐渐法来说明台湾的地位，就这么简单呐、啊。所以你如果这方面的问题，你若甲我问，我拢听我甲你回答。但是咱即摆，我听你讲哦，咱即摆学员内底，这3000几个有足侪人开始有咧研究，非常好。尤其咱即摆开始要发那个旅行证件，甲各位坦白讲，我已经得到美国国防部的授权，预备发台湾民政府的旅行证件，而且这个有晶片，甲迄个中华民国护照同款，迄个有迄个晶片的。但是要得到这个晶片，这个护照，这个旅行证件啊，一定要有台湾政府、台湾民政府发行的台湾政府身份证。你有台湾政府身份证的举手。啊好，安尼你让我好，迄个旅行证件，啊旅行证件，你有讲啊？旅行证件特别重要，好看的。No， 迄当初中华民国的迄个海关上无爱交两空给咱，你若讲有十空吼，一定爱两空给咱。变咱交两空给咱，敢那迄当初311的，迄个啊，做芝麻米海啸有啊 ，AIT 去甲掌管迄个机场的海关有啊，好你看，伫遮。311的地震的村啊，你也看哦，这是 AIT 的人员呢，底下家己等伊呐。咱赶快甲美国讲，你爱两空号啊，后摆摕旅行证件 ，travel document， 经过咱家己的海关就当出来。因为到今日为止，我无承认讲我是中华民国的人，所以我没有中华民国护照，所以每一摆你开会，每一摆你碰上面，我拢无得出来。我甲美国讲。我若一天卖出来，美国是足艰苦的，因为我若袂当出来，我就一家撸，我就甲告，告刚好奥巴马爱派人兄弟来跟我讲，好啊啦，卖个告啊啦，你要什么我们都答应你啦，旅行证件，我若有，咱大家拢有啦，对不对？你即马无人敢问旅行证件要创啥？旅行证件。这旅行证跟什么人同款？琉球的、日本。你甲看吼，这个所在占领区对不对？所以这个所在诶，迄个旅行证件啊，诶，颜色照规定什么颜色？你敢不知啊？黄色、金黄色。所以你看台标证是什么色 ？No， 它是接近绿色，但是也是黄色系统。迄有规定的呢？有皇帝、有天皇的所在，护照是什么色？红色，加英国。民主国家什么色？蓝色。占领区金黄色。所以我甲各位讲，咱后摆这3个月以后要发这个旅行证件啊，就是金黄色。而且这个金黄色，加迄个中华民国护照，看看好发出来，中华民国护照发出来，迄个护照。你也看看哈，我叫一对，你看无？这对晶片，这对晶片，中华民国护照，不是中华民国家己做的哦，是美国国家安全单位所做的。所以你也看哈，这边的，那个副总统叫啥？吴敦义啊，诶，查某囝，儿子啊，也孙啊，无护照。中华民国的外交部马上发给你有吧？老早我都讲过啊，中华民国干迄只机器呢，剩的拢是美国印的。伊干那，予中华民国一只会当一点钟，一天内底呀，会当做几分啊？10多分还是几分的？予只迄只机器呢？后摆咱台湾民政府我那赶快，我那有一只，但是主要嘛是美国给咱做。以美国讲，迄个晶片爱伊做，所以咱一个伫做身份证，后壁拢有晶片，对不对？哇，
上台咱咧做新闻的时阵啊，吼吼，遐独派、统派，甲咱笑甲要死，哈！新闻情报好啦，安那啦，哎，啊，即摆大家拢咧做呢，正且所谓独派，大家都在做啦，但因做拢真奇怪呢，拢免晶片呢，拢家己印的呢。阿公，安尼较俗啊！我甲你讲啦，若要因家己印无晶片迄种的吼，唔免加300块啦。我20块就甲你做啊啦，我来营运就好啊。迄个有效无？无效啦。即边，咱伫美国开记者会，去美国开记者会，爱坐飞机去美国对不对？是不是？你要去叫安尼？美国唔免坐飞机去美国吗？这你听有无？在美国的时阵，爱经过美国海关，对不对？咱民政府这些成员通过公务门，公务门要创啥？唔免检查行李，直接出关。为什么？因为咱是台湾民政府的成员，拢管。咱这边去32个啦，但为台北出来28个啦。因为到位了，阮太太就去甲迄个海关甲讲。我们是一日在大班甲讲咧，我是台湾民政府、台湾西部干部的政府官员，我们要礼遇。哎呀，排队伫个亚特兰大排队排足济人咧，若要甲排队吼，我讲你半点钟你袂当出去。阮太太你就知影，伊嘛水水啊咧吼，美国人就会看，你的证明咧，伊就提，有一个台湾政府的身份证有啊。那种迄个身份证有啊，给我看，名片好看，伊从我都用中华民国号给我看，个迄个 invitation， 就咱要伫遐办酒会，有一个邀请函，迄邀请拢伫美国用，足水诶，好看。伊讲，yes， 好，那你过去。阮太太讲，不是我一个呢，我后边一个人呢，惊一跳。阮太太边啊，另外一个看见一个。叫大家人呼拜祝的嘛，叫来来来来来，来已经无多嘛，由公务们出关，行李拢免检查，这是台湾民政府。我讲台湾民政府伫美国会愈来愈好用，美国的官员袂当参加中华民国任何的庆典啊，是安怎就来参加咱的？咱这边。有美国国务院、美国国防部、美国的 CIA、美国国家安全会议代表，拢来参加呢。参议员两个重量级的参议员，美国的四大家族拢有参加咱的会呢。当然啦，咱嘛有请一挂学者，遐学者听无呢。战争法我们不懂呢，我都讲过啊，伊才捌60%呢啊。但伊讲。听起来吼，听起来 make sense， 有道理。咱就甲伊讲啊，有道理来帮忙啊。这边吼，副国务卿嘛有参加呢。你中华民国10月7日要到啊啦，你看有啥物人去参加啦？咱的叛军哦，4月25日开记者会的时阵啊，无一个记者来啦，无一个美国人来啦，你看差偌济。咱一个去美国。美国的四季饭店破纪录，先去台湾民政会旗啊，破纪录的哦。所以你也看哦，一个叫法律的组织，对方绝对唔敢对你无礼，对方绝对尊敬你。一个叫法律的组织，包括中华民国都唔敢甲咱安怎，咱车牌开始发啦。今日唔知对一个，对你家己还佫举手，伊吼，我请坐啦，我无叫你站起来。伊吼，车牌高速公路去警察打，讲要北牌啦。我甲讲来你，伊打电话号码吼，秘书长要安怎？我讲安尼真简单，你电话交警察，我甲警察讲，我甲警察讲，我甲你讲，我秘书长。你即马电话敲问你的警官上级，上级呐叫你北牌，叫你开单，你北牌开单。啊，若无，你不准甲北牌，
我是美国军事政府代表美国军事政府发的牌。我刚刚那个讲呢，我唔知影经费安那，但是伊无代无志吼，哎，拢无代志都转来啦，啊，车拢好势好势啦，啊，伊个两关呢，两个收费站拢甲炸呢，啊，拢赶快来围。咱车牌已经发车两礼拜，哎，两个月啊，到今麦为止无一个车牌去互收去，为什么？因为老早，咱迄当阵甲琉球美军占领的时阵，赶快美国嘛是赶快发迄车牌啊。是啊，咱琉球伫发车牌无代志，咱伫台湾发车牌有代志。这个make no sense 嘛，不合理嘛。所以我告伊讲，你若照法律，我甲你保证，咱台湾会出关，会出头天啦。你若无要照法律，要用感情的，你死甲无可以看。所以，恁今日伫遐咧学啊，我要甲各位讲啊，其实学两项代志啦。第一项，占领袂当移转主权，占领不得移转主权。什么人来占领？拢是暂时的尔尔。你主权袂当甲移动。第二点，流亡政府不可以就地合法，所以中华民国永久都无法度伫台湾合法化。所以你绝对放心，什么人要参加选举拢笑的。迄个选举只不过是延续中华民国生命，害死台湾人娘娘啦。所以我要甲各位讲，就是咱去读迄个法律吼，爱用头脑，爱买册看。所以我甲各位拜托，你爱买册，我唔是讲叫你买册，啊你趁钱，绝对唔是。所以今日的课要上到这个所在。稍等下呢，你会当伫楼下食迄个番薯汤，啊，用迄个乌糖，含迄个也做姜，迄个姜母，那个是很好，很补身体，啊，袂感冒。来，多谢各位，明仔再来。各位好，请起立。今日下课休困，啊，一楼餐厅遐有点心吼。